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節目一開始，我們趕快歡迎來賓前立委孫大千委員。大家好。前海軍艦長呂禮詩艦長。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淡江大學財經系教授聶建中老師。思敏，各位觀眾大家好。好，觀眾朋友，趕快來關心，在美軍這一場美伊戰爭當中，一個月內美軍損失慘重。今天會來關心到多款的美國戰機都因此被打下來墜毀哦。另外，傷亡的數字最新來自於美國國防部的說法是來到了13死365傷。當然了，這個數字還在持續的上升當中。美軍原本自信的說可以壓制伊朗的雷達，但是在近期的幾起的攻擊當中，可以看到他的戰機都被精準的獵殺了。這場戰爭正在持續全面失控。今天一起來關心中東戰火燒到現在，其實已經燒超過了1個月的時間。美伊的激烈交火下，我們看到美軍最新光是在3月份有多少架的戰機被這個跌落。我們來首先看到幾個重要的時間點。第一個時間點是在3月2號，這一次的一共是3架的 F-15戰機在科威特的上空遭到友軍，當時是遭到誤擊墜落，導致6名機組員他們只好彈射逃生。緊接着在3月12號，一架 KC-135空中加油機在伊拉克也墜毀了，6名機組人員是全數罹難的。再來是3月27號，美軍的 E-3的哨兵預警機在某個他們的中東的基地遭到伊朗攻擊之後摧毀。不過今天我們要來關心的是最新的這一起事故，是發生在3號的凌晨了。我們看到的是 F-15E 的飛機戰機，他們飛入到了伊朗的領空之後就被擊落了，2名飛行員他們緊急彈射逃生。而且呢，在緊急逃生之後呢，就美軍立刻是展開了最大膽的一次救援行動。川普在努力了非常久的時候，在5日在社群宣布我們接到人了，但是我們也稍微帶觀眾朋友回顧，其實在這一起的救援行動看起來真的是險象環生的。來看到底發生了什麼事情。當時 F-15E 墜落了之後，我們看到這一名飛行員他是獨自逃脫的。當時他的腳其實是受傷的，所以呢他沒有敢停留，趕快的一直往高處爬。後來他爬到了一座是7000英尺的山脊，他就擠入到了這個山脊的岩縫當中，然後隨即他就啟動了他的信標，要讓美方知道他的位置在哪裡。緊接着發出了間歇的訊號，他不敢長期開着，怕也會被敵方給知道他在哪裡哦。然後他就在這邊進行了等待。緊接着，美軍的救援就正式的開始了。美國是出動了數十架的戰機跟直升機，並且派遣了達到100名的特種兵與伊朗在當地直接跟民兵展開了交火。在這當中，2架的運輸機在運輸的過程，在整起的這個攻擊的過程當中，也因為故障而受困了幾個小時的時間。美軍是趕緊派了3架新的飛機繼續的執行任務，並且來自美軍的說法，他們就直接炸毀了當時故障的2架運輸機。但是來看到伊朗的說法，跟美軍是完全不一樣的。伊朗說呢，2架運輸機是由伊朗炸毀的，並不是美方自己去炸毀它的。伊朗說，他們擊落一共是2架的黑鷹直升機，還有2架的這個 C-130運輸機。為什麼這說法這麼不一樣？等一下我們會請專家來幫我們做還原當時到底發生什麼事情。那麼現場的影像也顯示，伊朗的武裝人員他們密集開火，干擾低空的救援編隊。而從戰爭到現在，剛剛說了超過1個月的時間，最新來自於美國官方統計，造成13死365人受傷。美軍這一次派了上百名的特種部隊來執行這樣子的任務，只是為了救1名的飛行員，宛如衝出封鎖線這個電影哦。根據伊朗的說法，他們擊落了包括黑鷹直升機還有運輸機，但是根據美方的說法，是他們自己炸毀的運輸機。到底怎麼回事？美軍這一次的行動到底算不算成功？那麼這一批特種部隊被圍剿的話，那麼可能會造成的是特種部隊上百人都全軍覆沒。如果真的發生，川普承受得起嗎？艦長怎麼看？其實這一次的救援行動證明了一件事情，也就是美國擁有大部分的局部空優啊。那也就是之所以他們可以順利的救援，其實這占最重要的部分。那其實我們來看，其實這一次發生的地點呢，在伊斯法罕省。
那伊斯法罕省其實已經到了中部這個位置啊。那這中部的位置，其實這一個它發生的地點，它是一個臨時的機場。那這個臨時的機場呢，如果我們來比對一下的話，它距離伊斯法罕的這一個核設施，其實大概就是50公里而已。那50公里都不到。那如果以50公里來講的話，那其實這一個機場未來是不是將成為美軍要到伊斯法罕來進行這一個濃縮鈾，那直接的把它撤出的一個非常重要的機場。那至於說到底是誰去炸這個飛機的，我基本比較相信是美軍炸的。為什麼？因為基本上對於伊朗來講，他一定不想炸，因為我們大家都知道，現在大家都可以多多少少做一些所謂的逆向工程，而且自己做不了，可以交給俄羅斯來做，所以他一定會想要把飛機留下來。但是对於美軍來講，其實美軍有一個非常重要的信條啊，叫做 Leave no one behind， 也就是不拋下任何人，那也就是無論生死都要把那個同袍都帶回去。那所以為什麼有這麼大的一個部隊救援，也就是告訴他們每一個飛行員或者是每一個官兵，就是你如果說在戰場上遇到了什麼樣的狀況，美軍會盡一切的力量把你救回來。那這個是美軍他為什麼出動這麼大兵力的原因。而且如果我們從黑鷹計劃一直看到現在的話，美軍在撤離的時候，他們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也就是破壞裝備，因為美軍派出去他能夠壓制這一個伊朗的所有的空中的一個無論是徵收或者是打擊行動的話，它有各種的徵收反制裝備，所以它一定要加以破壞。那破壞完畢之後，那它才會離開。那這個是我們所看到的，而且包含了當年他們其實有 Desert One， 也就是在當時要撤出，就是科梅尼政权的時候，他们要撤出这个伊朗大使馆的使馆人员的时候，结果那一次也不成功。那一次在伊朗中部的沙漠，其實也是發生了這一個一連串那個不順的，然後結果連人都救不回來的現象，他們也是把飛機破壞了。所以如果說以飛機破壞的這個部分的話，我是比較相信是美軍破壞的。那至於說這一個行動呢，成不成功，其實非常成功，但是它它有前提的，也就是不斷的在提到說，美國在伊朗其實是擁有空優的。那不然的話，我們一開始可以看到它的這一個HC-130帶着兩架直升機還進行在伊朗上空進行空中加油。那其實進行空中加油是最危險的時候，也就是他們其實沒有反擊的能力。他為什麼可以這樣做？因為他堅信沒有那個地面可能的攻擊。所以我們說這一次的這個行動是成功的，但是這也告訴了我們一件事情，也就是美國其實他對於伊朗其實並沒有那麼對，尤其是對於他的地面部分沒有辦法完全的掌握，它尤其是它慢慢深入內陸之後，其實它會遇到的挑戰更多。好，這個是來自於美軍哦，他在這一場攻擊行動當中，整體看起來算是成功，但是也面臨到許多的挑戰。那這麼多的戰機，剛剛講嘛，許多型號都被打下來，不管是 F-15E 到 F-16到 A-10，甚至是預警機都出事，制空權是不是已經被伊朗給打穿？委員又怎麼看？對，我想很多這個朋友都在說，這一次是美國救援的這個勝利哦，這一點我同意。但是當然也有很多人說，那這是不是代表伊朗的失敗哦？我會覺得這是一個最好的結果哦，就是對伊朗來說，他如果真的抓到了這個這個美軍的這個當時跳傘的這個人員哦，那麼真的抓到了，變成俘虜了。那你說有人說這樣伊朗會手上多了一些談判的籌碼，可是我會認為說，反過來講哦，你會讓美軍有更大的正當性對你發動後續的攻擊。其實，在這一場這個美以伊的戰爭裡頭，為什麼美國跟以色列站不住腳？因為率先攻擊的不是伊朗，伊朗沒有屠殺美國人，那伊朗是完全在被動的回應。所以，如果今天這個伊朗真的把這位飛行員把他俘虜了，
那麼美國恐怕就有更多的理由去發動各式各樣的打擊了。所以我反而會覺得說，讓人把這個被美國救走，對伊朗來說是一個最好的結果啊，因為在救他的過程當中，美國也付出了慘痛的代價哦。就像剛才艦長講的，美國自己不得不親手摧毀掉、炸毀掉自己的2架特戰運輸機啊。然後呢，從這個整個開戰到現在啊，不管美國的這個戰鬥機是被這個友軍打下來的啦，或者是自己失誤掉下來的啦，各式各樣的理由。但是不可以否認的是，它其實在某種程度來說，對美國的空軍或者是這個整體來講，仍然是一個很大的衝擊啊。它不是沒有戰損的，它是有戰損的，只是這個戰損不一定是伊朗把它打下來的哦，包含這2架，美國自己親手要把它炸了哦。那麼因此，在這樣的一個過程當中呢，就反映了2個現實哦。第一個現實就是美國不再是天下無敵啦。就是以前川普能夠把自己當作宇宙之王哦，就覺得說這個地球上沒有任何國家他不能征服的哦，就美國只要輕鬆出手，馬上就可以這個拿下來了。可是，在這一場戰爭裡頭哦，我還不要講說這個戰爭最終的終局是什麼，就光打到現在，大家還有人會相信美國是天下無敵的嗎？美國的 F-15可以被友邦打了3架下來哦，美國自己的 F-15現在飛到了伊朗上空，也被伊朗的這個防空系統打下來了。美國自己的特戰運輸機在機場還飛不起來，逼得只好自己把自己飛機給炸了。然後美國的黑鷹這個直升機也一樣被打到啊，所以你說美國再像當年說它可以如入無人之境哦，消滅它任何想要消滅的對手跟敵人，我認為打到現在為止，它的那個神話已經破滅了。那麼第二個就是剛才這個艦長也提到說，美國真的掌握制空權了嗎？的確是，就是如果照傳統的說法來說，他掌握了，他殲滅了伊朗的空軍，他把這個防空陣地可能雷達都破壞掉了。可是他忽略了一件事情啊，伊朗還有地面部隊啊。就是有的時候，這個何謂制空權？就是地面部隊可能用很簡單的軍事裝備就可以把你飛機打下來的，更不用講說你可能是黑鷹直升機這麼低的飛過來，那麼你用個肩射飛彈都有可能把它打下來哦。所以當美國沒有辦法全面的清除這個伊朗的地面部隊的時候，坦白講，你說美國要100%掌握制空權，恐怕有一點難。傳統的標準來說，他可以說他100%掌握了，但是現在哪怕只要有百萬分之一的可能，他的下一架飛機都有可能像 F-15一樣被打下來了。好，這一次美軍的這個戰機多架被打下來哦，這個戰損也再度的驗證了這個美軍的制空神話被打破了。那同時間呢，也凸顯了伊朗他這一次哦，在這一回合當中的新防空系統的威力是不可小覷的。特別伊朗自己說了，他說這個是由我們國家的年輕聰明的人們所打造的新防空系統。我們今天會來看到的是來自《紐約時報》的報道，他說伊朗所謂的新防空系統指的是包括了中程機動型的地對空防禦系統，也就是霍達德3的飛彈擊落了 F-15E。另外還有專家質疑伊朗可能還用了什麼呢？就是被動的紅外線的探測系統，追蹤鎖定美國的飛機，是這樣嗎？聶老師怎麼看 ？OK， 剛講到神話，其實這次神話破滅不只是制空權啊，我想種種這個所謂由美國發出的神話訊息都已經破滅。那麼我們講一下這個，當然在中東整個制空權啊，我們知道所有的空優都在美國的一方。從以前到現在，大家都還是認定是這樣，包括現在這個他們救援他們的這個飛行員一樣的，他們的制空權、他們的空優絕對是在非常的 top， 很頂尖。可是你知道嗎？這個伊朗他知道他磨不出很亮麗的劍，但是呢，他最少要製出厚實而強韌的這個盾，然後呢可以折斷你的劍。他知道這個情況，所以他歷年以來就一直在淺的用智慧的去考量，他怎麼去製造將來只要制空權被破解之後，我們怎麼去反擊這個所謂的他們的空優的飛機。因此他們的這個所謂的導彈，他們其實我認為他們早就已經潛在，就是跟他們在做核彈這個核設施一樣的道理。那當然，你要做核彈，必須要飛彈必須要有2樣東西，一個是攻擊力夠強嘛，一個就是我覺得還是要精準度要夠。所以這次你剛剛講到的，他們的防空系統就是這一套所謂的被報道出來的這個 HODAT 叫赫達德3這一套的防空系統。那當配上它的這個紅外線的鎖定的技術啊，各位你可以看到這次它真的讓這個美國的這個所謂的空優真的是這個神話被破滅。為什麼？這次大家可以看到從頭到尾啊，當然之前有其他的無人機或飛彈的這個反擊，包括這個我們不講攻擊機也好，
好像戰鬥機啊，不管是 F-15、F-18那個這個艦載機，或者甚至 F-35，然後再來就是加油機，甚至很貴的預警機都會被打到。而這次呢，卻能夠把 F 戰鬥機這麼能靈活運用的戰鬥機打下來，我覺得跟這個赫達德3有關。那赫達德3是什麼樣一個這個飛彈呢？我必須聲明一下，它是一個中程的一個機動式的，我強調是機動式的一個防空導彈。它是一個在輪輛車子就有輪的車輛上的一個導彈。這個導彈可以讓它怎麼樣呢？能夠隨時機動。這是最主要的。那還有，而且還可以隨時隱匿，因為它可以隨時被發現的時候呢，開始變換這個部署，然後呢躲進這個山洞裡，那再隨時出來，所以它可以做到隨時的轉移陣地，然後掩蔽，然後適時再反擊。我覺得它就是這個成功之處在這裡，所以就很容易的怎麼樣呢？就把這個美國的空優稍微擊破了。我覺得最後還要強調一個，就是我覺得這次伊朗所打的東西，不管它是地鼠的這個戰略方式，就邊打邊造，或它馬拉松的做法，就是它由小放大、循序漸進，而且很厲害，就是預留了實力。它現在我覺得它還在預留實力。最近我看到一個消息，它準備用20億，我不知道大家有沒有注意，20億的美元石油哦，他們生產石油的國家要跟中國交換一個很重要的東西，就是2種飛機 J14、第4代的以及第5代 J20，還有一個更重要，要買他們的紅旗飛彈，紅旗9。那這是中遠程的這個防空飛彈哦，它的這個命中或它的這個定位定準就更厲害了。所以我覺得它還在預留實力。如果你美國還要繼續來，我們還有更強而有力的實力，未來可能就真的把你的整個艦啊磨到全部都折斷，讓你將來可能再也沒有辦法去刺傷別人。好，謝謝聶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